有，大家好，欢迎来到言论。首先，咱们来解决一个历史遗留问题。上一期视频播出之后，有不少朋友对视频中的人口预测那部分的数据产生了质疑。首先，我非常感谢这些朋友们点出了问题。我首先来交代一下，我这个数据到底是从哪里来的？这个数据来自于温铁军团队推出的《告别百年激进》那本书，还是温老师的演讲实录。很遗憾，书中并没有介绍温老师说到的这个研究到底是哪里的研究，所以呢，具体细节我也无从得知。但是从目前的情况来看，中国到了2030年想要达到18亿人口，几乎是不可能够完成的任务。所以我想，应该是这本书里的数据已经严重滞后了。所以我非常感谢朋友们指出我视频当中的问题，我没有发现这个问题，就想当然地引用了这个数据，这个锅是我的。但万幸的是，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像是市场就业压力不断的加大，劳动力成本不断的升高，这个大的趋势是不存在任何问题的，所以这个错误并不影响我后续内容的准确性。我并不是说我说的内容就是对的，我只是说我后续内容的内在逻辑还是能够自洽的。有好朋友就来问我，为什么连出了2期注定播放量很惨淡，也很难在国内播出的视频呢？说实话，我心里是很虚的。因为题目实在太大，而我的水平又完全不足以驾驭这么庞大的叙事。但是我就是觉得，我们所有人都在为了这个国家的复兴而感到欢喜，但是好像并没有什么人去反思这个国家的复兴会对你我这样的普通人具体产生哪些积极的或者不那么积极的影响。作为普通人，我们需要做好什么样的准备？我就是因为产生了这样的念头，所以我才决定，不管水平够不够，硬着头皮先上了再说，丢人就丢人吧，抛出自己这块砖，引出其他人的玉，也算是彰显了我自己的价值，让大家意识到，在大国崛起的路上，未必发生的每一件事情都会让你觉得开心，尤其是在这样一个注定会有很多巨变的时代，冷静理性的分析这个时代发展的潮流，才不至于被一些好的运气冲昏了头脑。普通人才能够抓住机会去成就自己，才能够避免去做一些违背历史发展潮流的不那么明智的事情。好了，废话说完了，咱们今天来聊一聊中国人民的老朋友 BBC。我个人对于这家媒体其实充满了亲近感，别看人家号称是国际知名媒体，但是完全没有架子，特别的亲民。尤其是对于我来说啊，因为他们干的事情其实都是三流自媒体才会干的事情，所以我一点压力都没有。我作为一个自媒体人，每一次聊到 BBC，我都能从道德还有职业道德两个方面收获巨大的成就感。这张照片拍摄于2020年的12月31日，那一天有许多武汉人走上街头迎新跨年。您别看这只是一张简简单单的照片，其实啊，这在我们摄影圈里面也是有讲究的，这叫做 smart 后期调色法，着重于突出被摄物体的原汁原味儿。然后您各位再来看看这幅图，这张呢就是 BBC 在他们的新闻报道里所使用的照片。同一天、同一个时间、同一个地点、同一幢楼，但是您各位看这个感觉完全的不一样。这种调色方法呀，在我们摄影圈也有一个专业名词，叫做 smart 调色法。这个英文名可能不太好记啊，它有一个中文名字叫做丧母调色法。这种丧母调色法着重于突出后期小哥刚刚丧父或者丧母，考妣还没有完全凉透，但是事业心与责任心又促使他们不得不坚守岗位的那一份痛。从这2张武汉跨年的照片当中，我隐隐觉得这一次的问题可能很严重，有可能是父母双亡。通过他们的后期调色，居然就能让你忍不住说一声节哀顺变，你说这是多么了不起的技术。同样的照片对于有一些人来说也许是魔幻的，但是对于另外一群人来说，它又是写实的。我觉得这可能就是艺术的魅力所在。就比方说 WHO 的专家去武汉做病毒起源调查的时候，中国人民的良心极左的克星、武汉日记的作者方老太就再一次接受了外媒的采访，他控诉自己遭到了中国政府的无情打压，并表示自他1982年从事文学工作以来，这是第一次遇到这样的情况，这显示了极左民族主义在中国特别是政府官员心中根深蒂固。现在由于极左民族主义者的威胁，方老太现在都尽量避免破街啊，不对啊，出街啊。不过咱们有一说一，如果有人威胁他人的人身安全，恐吓他人，我希望方老太尽快报案，这样的人我们谁都不会纵容。方老太还表示，在武汉解除封城的那一刻，看着荒芜的街道时，感到的不是自由，而是庆幸能够幸免于难。
所以这张照片在方老太这样的人眼里就显得刚刚好，算是体现了自己内心深处对于这座城市美好的期待吧。虽然有遗憾，但是方老太也曾为自己这个美好的期待而努力过，而呐喊过，而千百次的呻吟与呼唤过。如果地狱能够发行武汉日记，恐怕东条英机和山本五十六在读过之后都得大呼一句过瘾，爷青回啊。一个活人能做到这份上也算是文人中的翘楚了。哎呀，不好意思，本来想说这个 WHO 专家去武汉做溯源调查这件事情，哎，怎么一不小心就聊到了阴间的人和事儿呢？抱歉抱歉，这大过年的聊这么脏的东西怪不吉利的。咱们言归正传，2021年的2月10日，根据网易新闻网的报道， WHO 专家上个月来到武汉做溯源调查，经过一个月的时间，他们调查研究之后，我们终于迎来了一个结果，那就是 WHO 调查小组指出，目前尚未厘清新冠病毒的传染动物和中间宿主来源，源头也并非华南海鲜市场，只是2019年12月在武汉大规模爆发而被发现。并且他们也非常明确地对外界表示，新冠病毒是从武汉实验室里泄露出来，这样的论调啊，基本属于扯淡。但是听闻此言的 BBC 马上整个不好了，赶紧发布了一段视频，题目就叫做新冠疫情，世卫专家称早已排除实验室泄露， BBC 记者质问报告可信性。咱们姑且先不去管视频里的内容，就这题目啊，都让我觉得非常的汗颜。一个三流自媒体的记者在没有任何证据的情况之下质问具有专业素养并且经过调查研究的 WHO 专家，你们凭什么说新冠病毒不是武汉实验室侧漏出来的？我的家乡有句老话叫做光屁股追狼，胆儿大不要脸，描述的呀可能就是这种情况。前两天我记得人们还在指责 BBC 最擅长的就是制造新闻，结果这才没过了几天， BBC 已经不仅拘泥于制造新闻，他们已经发展到了你不按照他们制造出来的新闻表演，他们就要质问你的地步。从精神病学的角度来分析啊，这已经属于妄想症了，他们已经分不清虚拟与现实的边界到底在哪里。BBC 对于世卫专家们的报告非常的不满意，他们对这次调查的结果下了一个非常简短的定义，那就是科学家所发布的更多的是否定部分过去的论点。其实言外之意就是在说，你们这些科学家难道对于新冠病毒起源于武汉，来自于武汉的野味，又因为中国人吃了野味才爆发的这个剧本有什么意见吗？你们难道觉得这条故事线它不够精彩吗？你们为什么要擅自改动剧本？于是呢， BBC 马上组织力量又施展了一波 smart 调色法，并坚定地认为此次调查中出现了某种政治干预的迹象。哈哈，那这就是我喜欢 BBC 的另外一个地方，我特别喜欢他们这种面对生活的态度。我也总是觉得冥冥之中有一些神迹在暗示我，我在2021年会变成一个有钱人，虽然我没有任何的依据，更没有任何的证据，但是你少管我，小爷我的2021一定会发达，而且啊，所有言论的观众们都会在2021年更上一层楼，所以让我们用像 BBC 那样坚强而乐观的心态迎接我们的2021。然后 BBC 的记者就向大家展示了自己被中国政府无情打压的证据。为什么记者会不让我提问？我是记者啊，凭什么不让我提问啊？真的是大爷的，这话问得真痛快。我也一直想问问中国外交部为什么不放我进蓝色大厅，为什么你们每次开记者发布会的时候啊都不允许我进去，为什么连我的同行啊，你看 BBC 他们都能时不时的进去表演一下被压迫，为什么我就不可以？难道仅仅是因为我父母双全吗？我不接受，我需要中国外交部赶紧给我一个交代。但是理性又告诉我，这个记者发布会这样的事情本身就不是每一个媒体都有资格提问的，就像是在川普上台之前有哪个正常人会找大某员去白宫记者会提问呢？所以是否轮到你提问，是否你今天有机会提问，真的不一定是谁要政治打压你，可能因为时间太短啊，这个提问的媒体太多啊，或者专家们很累啊，需要赶紧去休息啊，对不对？又或者我们就是单纯的讨厌你呢，你来咬我啊。然后视频的最后， BBC 倔强地表示，病毒起源到现在为止还是一个谜，我们到现在为止还是什么都不知道，所以言外之意就是说病毒还是有可能来自于武汉实验室的。就是这么的倔强。然后您各位再看看这个画面，哎，又是个死妈的。哎呀，这个
其实大家都知道，为什么我们要这么急切地邀请世卫专家来溯源？一方面呢，是为了要搞清楚病毒的起源，为我们日后应对可能距离我们并不遥远的下一波疫情提供一个研究的方向；而另外一方面呢，就是为了让我们自己洗刷一份本不应该成为任何人污点的污点。这是人类的悲哀啊！被天灾砸中，也可以成为别人对你恶语相向的理由。那些兴风作浪的媒体还有政客，都应该为自己的行为而感到羞耻。你真的以为这会是人类社会面对的最后一次疫情吗？今天是大年三十，其实呢，我就是想好好的给大家拜个年。视频里的其他内容算是我白送的。从昨晚开始，我的手机就没有停过，几百位观众为我送上了新年的祝福。小弟我真的是在那么一瞬间觉得眼睛里进了砖头。我原本以为啊，我会慢慢习惯这种事情，但结果证明我还是高估了我自己。言论在这里恭祝您各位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阖家欢乐，吉星高照，牛年大吉。言论在过年期间还会持续的更新，你们只管好好的过一个年，甭管是就地过年的还是回家过年的，都要开开心心的。至于 BBC 们死的骂啊，就交给我来买好了啊，你们的节操还有你们的心情交给小弟来守护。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咱们下期再见。